起来吧，把那菜好好做着去。我一会儿去接我李家小老妹儿去。成天让我做，让你爸做去吧。告诉你，她长得可好看啊。好看呢，我马上做去。这不是小姨子来了吗？东北人招待贵宾的最高礼仪，杀猪菜、五花肉，他们先炖一下子。好了吧，大骨棒、猪肝、高里头啊，护心肉高里头，炖它个99-56分钟。我看你那数学啊，一看就是体育老师教的。99不是86分钟吗？哦，时间到了，起锅！当当当当，这大五花肉多有食欲。哎，老郭，菜做好了，人咋还不来呢？哎呀，这不来了吗？你把小姑娘长得挺漂亮的，你看看。红姐，你家小院挺大呀，你看前面大，后面更大。哎，我领你上园子卷点甜杆去，走吧。好看是好看，我等你瞅他面花的呢。我瞅有面花的呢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不是我领你做 SPA 那家人吗？那咋整啊？要你妈知道不反天了吗？我有招了。你看是不是挺好啊？挺好。这是你叫姐，干啥呢你俩？我姐夫这也太幽默了。这不我跟爸没啥事做点游戏玩。你俩能不能整点人呀？你别管我俩了，赶紧吃饭吧，爸都饿了。不用管他俩了，来吧，先吃饭。小姨子到这来你就别外，姐夫呢给你介绍一下菜系啊，正宗的东北杀猪菜，手白干、苦肠、血肠、五花肉、护心肉，这蘸点蒜泥啊老盖了。哎姐，你说我姐夫说话我感觉可熟悉了，就是想不起来是谁。你别客气，小姨子，你吃啊。手白干，哎呀太香了，这手白干，这大肥肉片蘸点蒜泥老香了。这么好的菜呢，开运手拿来啊，还拿那菊花白吗？对，姐，你说我听我叔说话声也可熟悉了，是吗？那可能咱俩见过呗。不能啊，我天天每天就上班回家呀。小姨子能喝点吗？能喝一点点，一点点是不是？就这菊花白，一般时候我老丈人都不给人拿出来，来贵客了人才给拿出来喝。这个酒听说啊，是以前宫里边人喝的酒，传到现在已经传了第七代传人了。来，你尝尝，你看人这酒，你看这酒线。看不看见？嗯。来，小姨子，喝一口来。小姨子，这酒喝怎么样？这酒喝着入口很绵柔，不刺激，而且有一种淡淡的菊花味儿。这里边吧，有菊花、枸杞，还有人参，很多吧。小姨子，这血肠啊，绝对是灵魂。如果杀猪菜里没有血肠，那绝对不行。那必须得蘸点蒜泥。哎，就乐吃这一口呢，你说？哎，老妹儿，你那店到底是干啥的呀？我那个店是专门给人放松的地方。媳妇儿，你问那么多干啥呀？你还能去咋的？我就是好奇呗。哎呀，你别问那么多了，来，小姨子喝酒。小姨子，这酒喝多了不那么难受，而且啊没有那么重的酒气味儿，喝。哎，今天我爸咋的了？这菜也不咋吃，酒也不喝，你咋的了吧？我上火。你搁那上班那块有没有啥有意思的事儿？你给我讲讲呗。有意思的事儿啊，还真有一个。前阶段我们店里去了一个姑爷领老丈人去做 SPA。 姑爷领老丈人去做 SPA 去？哎呀，该说不说的，那姑爷老孝顺了，每次领他老丈人上我家都做最贵的帝王系列。是吗？嗯，最搞笑的一次就是他领他老丈人上我家做泡泡浴，走的时候把下水都堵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，那得多长时间没洗澡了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得样样全让你知道了。姐，我听我姐夫跟我熟的事儿，我保证见过，我到底看看他俩我认不认识。